干嘛？啊，饭吃。哎呀，送你一束花生花。趁着下雨之前能抢出来多少是多少呗嘛？你这脸也飞走了，脸也来抢。脸也抢，行。哦，农民是找把你看天吃饭哈，辛苦一年，到手的时候下雨了。你看这叶子都烂了。牛今年也没让吃个好头。哦，啊。1、2、3，走！来，我推。我推。1、2、3，走！哎呀，不动一动。葫芦已经陷进去了，就这个地方陷进去了。你说这个地得多陷吧？要是突然间那就更糟了。使劲推呗！哎，哇，让！大姐能干倒啊？干倒是倒呗。这个。趁着女婿来了，使劲多干点吧！啊，错着错没这电了哈！好好干！明天下雨来了，你等当你给我擦。妈，我说你剩的有点少了，应该剩个10个8个。是的，这10、8个明天再包150卖。快没意思了，下雨烂了，长芽了啊！长芽了，你要浪费了。你少包一点。哎呀，我多包点子，俺妈就少包点子。还好带了个西瓜，干累了吃块西瓜。妈，来吃西瓜。还是秋天哈，有风哈，凉快，凉飕飕的。大热天你干不下去。西瓜甜不甜？女婿过来干活更甜。人家那个花园还没挤了哈。那不挤的不烂吗？不烂。那还是不挤的好呗。那你太勤快了。啊，我说我想吃一块。来吃完了。啊。你给我吃！不要了！所以说还是在农村可爱吧。妈，不要也得给，天都晴。吃完接着干。啊，第8车吃完了，妈走了。看能不能推动啊？看有没有陷进去啊？哎呀，上来了。哎呀，我走了啊。行。俺妈看着花生花芽都心疼坏了都，赶紧给他抢饭回去。使劲干吧。你看看这么深的车轮印子，坏。你看这个人都陷都多，小都陷进去了。还就是加油干呐！哎呦，今天能干1亩地呀！来，再加把油哎呦，哎呀！这妈的，你给我追！跟你小星星，赠你花一朵。你在我生命中太多的感动。哦，爸爸感动了。今天啥节？父亲节啊？我还有节日呢。对呀。爸爸爱你哦。你要知道，就是没有你的话，爸爸也没有这个节日，知道吧？我给你一个小飞。哇！你要这样做，我爸他也累了哈。弄个气球给你做的。我马上感动要哭了哈，爸爸哭鼻子了。开启洗脸模式。幸福吧？幸福，那必须的。今天在我们家还有一斤特别的爸爸，爸爸想把这个蛋糕送给别人，行不行？为什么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今天工人多，15、16个，我怕不够又买了一个，好事成双。叔叔休息好了没啊？休好了，来吃蛋糕。来，弟弟过来吃点蛋糕。快过来啊！坐我歇歇，切块蛋糕给你吃，你看你身上，辛苦了，在我们家干活。
今天不是父亲节嘛？可能你们的孩子在忙，代表你们的孩子，祝你们父亲节快乐！对，人家都说父爱无声，是不是？默默的付出。来，这块给您，拿个夹子给你。拿个叉子给你。哎呀，辛苦了啊！好，谢谢，多谢。长官是把这个衣服都坏了，我今天给你买个新的，晚上拿给你啊。你也辛苦了。你呀，这个给你吧，你看哥哥俩吃吧，去吧。馋坏了就。哎呀，吃一块，不吃，来吃一块，吃一块，很多了呢。这块边角料给你，吃吧。哎，没有了，我手机。等你有宝宝了呗，等你长大的。还有2个西瓜，等一下渴了切给他们吃。子言叔叔刚吃完档又去忙活了。所以说哈，就是父爱如山，这些人可能不善于表达，但是他们都一直默默的付出着。而且本人歌颂父亲的就少，是不是？一直都是母亲伟大，其实父亲也很伟大，对吧？一样伟大。生你养你的都伟大，对吧？我也赶紧吃一块，等我就给他们打下手。绝！老丈人，首先我打个蜡给我爸，还有一个爸爸呢。等一下啊，爸，父亲节快乐啊！给你买了蛋糕。你过来吃一口，快！爸，节日快乐啊！你什么时候来啊？我等家里忙完就过去了。等到暑假，我带2个孩子过去玩。哎呀，节日快乐！等我们过几天我们回去哈，马上2人就放暑假了。好，多住几天。好吧，节日快乐啊！特意给你买的衣服马上到了。收到了已经啊？行，你看看好不好？穿着舒不舒服？好就行。都吃蛋糕了。吃吧。好吧，晚上给你打电话啊，我先挂了，我赶活去了。好，挂了哈，拜拜，节日快乐哈！我老妈带着花，顿顿都有肉吃，天天有钱花。那给你个花。这明明是桃。要不要吧？要。快起来，带我们出去玩。今天我们去哪里玩？塔塔农场。走。养猪专业户。好了。放在石头上，它就吃了。诺诺，你鞋湿了。现在是入园前往追赶小动物。喂它呀！你看它那个吓的。大家看看陈毅嫁给我这一年的变化，生了2个小孩，脸小了1圈，人也好看了，同学见我都认不出来了。这2天我又少了4个数。哎呀，你这速度让我怎么办？又有危机感了吗？之前这里鼓鼓的，你看现在小了1圈，之前裤子都大了。正好俺妈要自律，你带着试试啊。我管不住这有，陈毅你没少受罪吧？放心吧，不会亏待你肚子的，我带你去就试试。是的呢，我看这身戏，要是方法不对，我肯定第一个不同意。那我试试啊。我跟你一起。早上1个鸡蛋，半个玉米，再来点黑咖。黑咖我还没喝过，听说苦，我就算了吧。我也做了不少研究，像我们这种喝凉水都容易长的，还管不住嘴的，就应该适当喝点黑咖。对，你试试哈，我买是高阶版的，多加了天然的植物精华，挺好喝的呀。还可以，还挺香的。那肯定，人家去买了700多万的大牌子，说了这方法不受罪，没骗你吧？妈，中午可以随便吃，爷弄什么我们就吃什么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哈。嘿嘿嘿。糖醋排骨，哇塞，看着好香啊 ！Oh my god， 再来点烤鸭，妈，怎么办？这些都能吃吗？能管用吗？没事的妈，早上的黑咖额外添加了离果仙人掌，高膳食纤维，能缓解大餐后的油腻。早晚热量一定拉得很低的，中午这餐要保证营养，要不然坚持不下去。
我一般吃完再喝半杯黑咖，我这爱吃零食的，得把下午饭收好。这回哈我晚上能睡着吗？睡前4小时喝酒精，睡眠不受影响的。老年人养个队哟，上我家抽着。我不吃，你别诱惑我。妈的，我也不吃。刚喝完你的咖啡一下，我什么都不想吃。那是人家专业的，还是靠谱啊？难怪明星营养师联名推荐呢。晚上我下点面条给你吃。行。第二天，妈，你看看我结果不错哦。咦，也不错哈。哟哟哟！快10个数喽，不错。咋一年了？第一次这么快，连1个都没有这效果。你这看点小一圈喽，带你去买了件新衣服穿。主要是确实不遭罪，不知不觉就坚持下来了。新衣服暂时不买，我再坚持一段时间。行，正好我看他们黑卡加了营养师1对1服务，我这都买了一些，咱们一起喝。那会不会很贵呀？不会，它就是服务升级了，买下来都没1杯水贵。那行。这个就是俺爸花7多万在老家盖的别墅，光院子就100多平，种树啊，养鱼，别提多香了。我家你钱来了，帮我谢谢。行，这个是你选的沙发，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哈。我们家真的是浅色系沙发，来个黑色的，打一下。没有事往上面一躺，哎呀，电梯多舒服了，真的也挺大气了。是的，挺好看的。看我媳妇眼光。好，往这一放，哎，到时候咱吃个饭，都准备呀。这个是我们2米的大床垫，今天晚上我们就能住这里了，开心吧？开心。你别睡着了哈。2米的大床睡着太舒服了，根本不舍得起来。赶紧起来吧，没服那没着，你别给我弄脏了。真是的。像这种深色系的哈，真的是 YYDS， 越看越好看。订了一个85寸的大电视，怎么样？这个看着得劲儿吧？这个电视大哦，这多好呢！你一翻你就行，没有这嘎达往那一躺，哎，看这个电视，哎呀，真舒服哦。舒服吧？这小孩下来吃粽子，我在楼上玩电脑呢。行，我带他去哈。我进来喽。小点，别打扰弄写作业。我们吃完饭再写啊。写完了。不错，这个作业吧，P3的学习真帮了我们大忙哈，能学能练能讲题，不仅同步校内学习进度，还有600万套真题试卷免费练。就算遇到不会的题，也有1500名老师在线教解题，把神马做到了极致啊！还是你会选？现在临近618，还有国普活动，需要的姐妹也可以去看看。好了，我下去吃饭去。走。看我们家下楼这个灯带，多有仪式感。这个炖的好好吃啊！我尝尝。你没吃过东西啊？好吃。这是哪一个？你可不可听我了？走吧，睡会儿去。哎呦，睡在大晚上太舒服了。以后吵架的时候你就睡这里吧。我谢谢你哈，一点良心都没有。幸福是什么？这就是幸福。头一次坐这个车，出发喽 ！Go go go！ 太刺激了吧！宝贝上这里有一堆沙，握不住这沙，不如扬了吧！快乐最重要。现在带你们骑骆驼哈，走，别抓好哈，也掉下来了。我不怕，有你保护。我屁股都要掉下来一块。没有，老爷抱着你呢，没事。我感觉比你骑那个快马还要屁股还要疼。妈妈，哎，小雪，哎，爸爸，妈妈。哎，妈妈第一次骑骆驼吧？第一次。我爸也第一次哈。对，月也第一次。对，人生重在尝试嘛，是不是？是的。是的。带父母体验不同的人生。哎呀妈呀！小心啊！这样子会吓人。别都不会。哎呀！哎呦哎呦！哎，注意啊！不要害怕。哎呦，
害怕吧？飞走吧！慢点啊，别劈叉了哈！走啊！你往前走啊！对，只要这么近就行了，这对。看人家来了，走很难了哈。可能这样好，应该是这样的，快一点我觉得好一点，越慢越。我是这个棒还打人腿，全慢死吧。我们俩2个土来的放假了，今天做火锅给你吃哈。我要吃多多的。这一块牛肉的3斤多，在火锅店不得买的小一千呐。今天我自己在家里面吃，实现牛肉自由。这一块是吊龙，专门用来涮火锅的。我有空腹了吗？姐等着吃就行了。等一下给我200块钱哈，给你打个折吧，250。你在外面吃怎么也得好几百吧，是不是？今天自助随便吃，切成薄片就行。这一盘够了吧？都不够塞牙缝的，再吃2盘。知足啊！今天反正管够啊，使劲吃。这一块牛里脊给你做辣牛肉吃，可嫩了。这个合胃口，看着都流口水。这一块带板腱的也好吃，吃在嘴里面很有嚼劲。我这辈子最正确的一次选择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找了一个厨师。哎呦喂，就这点出息，肉不肉啊？啊！我喜欢吃，你喜欢做。哎，老夫老妻了，都你给我整这个啊？给我整情话了，开始。麻辣牛油锅底，这个是番茄锅底，加水，开饭喽！我都等得急了。流口水了是不是？咱就等你找机会的。好，我下肉了哈。哇！看把你馋的。火锅店牛肉就上面1层，我这个货真价实的，200块钱花车不远。我给你一些礼。完犊子了，这些本收不回来了。到这个蘑菇，让吃蘑菇。丸子都是给小孩子准备的。妈妈流口水。流口水就等我再吃呗。马上就好了。看你馋的。哎呀，动快了哈，满满的都是牛肉，多来一点儿。哇，太香了吧！香就多吃点个。挑吃货你，快快吃！这一口牛肉下去不得小迷糊了。哇塞，人家1盘都没有这么多。好吃。俺那火锅店也不敢点这些牛肉哈。今天实现牛肉自由，吃盘辣牛肉也下锅了，看着就辣。那必须的。我这碗里满满的小米辣，太过瘾了。以后想吃火锅啊，你把钱给我，我弄给你吃。行。我在这挣点子，主要是。伙计回来喊我回来怎么了？老爹一大早办就想你念呐哦，念一遍又念一桌没来的。来了，来的。我去看看他。哎呦，来，吓我一跳。我念我的这就好，一会儿趁你今天有口福了，大手锅贴给你吃了。来了啊，想我了。咱想了，早就想了。早就想了。那你想的？这个你想的还是这个你想的？哎，这个都是想的啊。多少年了？啊，让你过来做好吃给俺吃的吧。是不是啊？对，今天我把一家子都叫回来了，都我一家开心的去。俺老爹喜欢热闹哈。来坐。到这个年龄了，那么大一大家子，多好了。走满堂。是。最大的愿望，对吧？就是家里面人开开心心的、平平安安的、健健康康的，是吧？你带我去抓鸭子。一天天的就惦记着他的家鸭子，你看你脸干的，是不是往图面上了？脸都快晒秃皮了。我忘记了。我来给你涂点。一到春夏换季，依然脸就容易被晒得红啊干，我都会提前准备1夜儿童面霜。这个是夏季款，里面添加了独家专利的强韧屏障因子欧米伽 Pro， 还有鸡血糖和1克多因，一起养护孩子的皮肤，养厚皮肤底子。质地像冰沙一样特别轻薄，好推开，水润润的也不油腻。
还有2杆引子，可以给皮肤降温，特别适合娃春夏使用。还是雅达老推一套轻盈的功效型面霜，用起来也很安心。他们家还有给6岁以上的孩子研发的雪龄面霜，小诺诺就用这一款。涂好了，吃饭吧。来了，雨雪来等我，你等我好吃。雨雪就是我们的一家之主，现在知道我家庭地位了吧？煮饭的主。看妈都开始偷吃上了，这鱼好吃呢。应该有点厨艺，给我尝尝呢。来，抽烟啊？是的。我也是我熬的。爸爸就负责带着一群小孩子玩。火鸡蛋呀，在一块喽。把小孩都带着。已经3罐苗子哈。好不好？出锅喽！看着好有食欲啊。那这种沾满汤汁的锅贴最好吃。大鹅来喽！我们家菜都有盆装，是不是？是的。人多，要不然不够吃。还有这个锅贴，绝了！吃饭啊！订了2万个小乌龟，今天终于到了。这一袋是100个，一箱是2000个，直接装车。这一箱是小老鼠，也很可爱，已经15000了。哦呦，还怪疼。你们最喜欢的小森林，这几天赶工也做出来了20几个，全部给你们发出来。这个口罩我又准备了400个，我车要放不下了，满满一后备箱。刚好，总共23000个。走。全部搞定。慢慢全部给它冻出去。你也不要在这闲着了，赶紧干活。好的。今天诺诺爷爷没来，我们都可以干活了。您最好带好孩。这个是2030的大虾，放上一个小乌龟。这个是椒盐皮皮虾，也放一个小乌龟。看大爷打不出，我就过来打球。老板娘可不能闲着，使劲！你别给我摔了啊！晚上给你加个鸡腿行不行？哇！又来了一车的皮皮虾，看皮皮虾我们走是吧？还有这个大黄鱼，漂不漂亮？板正不板正？大黄鱼，这一车是大鱿鱼，这一箱是20斤，哎呦，真沉呐！打开看一下啊，看大个的鱿鱼，一袋是5斤，给你称好了都，漂亮吗？再看看这个带鱼漂不漂亮？漂亮，去头去尾的，透明包装，这个喜欢吧？喜欢。一袋的话可能1斤多一点。行吧，下次我看看能不能改成这种包装，就整条的。全部赶完了，地上面一片狼藉。老板娘不要偷懒啊！大厅里面现在全是快递，就等一下车来了装车就行了。哎呦我去啊，他那么好看，要去河南相亲啊！我去，真好看，而且特别显你小，知道吗？跟高中生似的。你等一下磨蜜了。这我要带你出去逛街，人家肯定说我很有钱，找一个那么漂亮的老婆，是不是？不是。我上面有衣服啊，等下脸上穿件衣服。这个花好香呀。又香又好看哈。昨天我们这还穿棉袄，今天就开始穿这个了。春天一下就来了哈。今天我们来的目的是检查，是打针。你太可怜了吧？是的，每次要打针，扎我。你跟医生说。今天给扎。去拿报告哈。这个医杆上面写阴性，应该是好的哈。我也不懂的，问问医生呗。最好不打针。是的。走。完了，阴性是没有抗体，要打3针。你太可怜了吧？上次打了3针就下去了，打3针医杆。续起来了。啊，我太难了。哦，起来，起来。牙一放松。疼不疼？还行。还行啊。我可疼了。走走。
下回你自己来打针吧，我是受不了了。我不会改正。我教你，你练。不行，我这就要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家钱你不能没在家里，你陪着我，是吧？话不是这样讲的，知不知道？不还有一句话叫什么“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徒自飞”。你能飞哪去了？在这来观察半个小时。今天不要洗澡，未来3天不要吃辣，不要吃海鲜。说吧。不爱你的人生怕你要的太多，爱你的人呢生怕给你的不够。约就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听说酒家对女生好，偷偷帮我约了。听说我没有乙肝抗体，天天催我来打。我怀孕的时候呢，月工资就给我了。工资不给媳妇儿给谁啊？这回能不能多给我涨200零花钱？给我打申请。行，晚上给你打申请啊。下回没有啥事，带你去买点衣服啥的。行啊。衣服结好，我们就签好。走啊。走。大半夜总算是赶回来了。有点声音被爸妈吵醒了。碍事。妈妈，你怎么睡沙发上了哈？我睡不着。哎呦，赶快歇。哎呀，我这小孩子，你睡一觉就行了嘛。让主任也答应啊。这一个了吧，我赶这面条给你吃吃哈。不用那么麻烦的。你下点泡面就行了。你说赶快吃暖饭。好，你干嘛？饭店没完了。你困了没？困不困？不困呐，你夜猫子你啊！每次出差不管夜里几点，阿妈都给我准时弄那个手擀面。谢谢。好，行。手擀面老好吃。你给我都抽筋了。其实不是小孩离不开大人，大人离不开小孩，是吧？长大了再看你做新娘。有面条就行了呢，不用炒。妈妈，我想吃红烧肉、红烧排骨。你呀，好大的不？你是亲生的哦？我不是亲生的，你抱来的。你洗吧，马上吃饭了。好，少弄点子哈。这几天在云南参加活动，认识了好多博主，皮肤一个比一个好。我连夜下单了这个白雪灵超爱婷套装，是个漂亮的小姐姐推荐给我的，说是抗老效果特别好，里面添加了白雪灵新升级的双环肽和4G 重度胶原，一边提拉紧致松垮的皮肤，一边还能通支撑，让脸蛋更饱满，比一般抗老成分更温和。再加上羊汤双抗修护成分，帮助提气色，让皮肤更细腻透亮。等会儿我也抹一点。小姐吃饭喽。来喽。哇，面条子啊。为什么鸡蛋2个一个呢？啊？你人这个吃一个。都便宜成这程度了都啊？不便宜。我吃了。吃一块吃辣，多搁点大椒来，你不要吃了哈。这个也没打算给我吃饱。还是俺妈疼我。吃饭吧嘞，饭也肚子里贼。妈，你再吃点。我不吃了。哎呦，炒2个菜呀！哇，你不喜欢吃肉吗？来，炒个肉。好，别肉说我便宜了。你又便宜？不便宜。你昨天吃点的？我不吃了，我搂小孩睡觉了。行，烟睡着了不？睡着了。我说的嘞。他疲累了肯定。啊，是的，太晚了现在。还是说半夜了，你说都不累呀？是。哦，你吃着洗睡觉哈。好，我睡着了。好。少吃点子。没事。哇，香。辣的冒汗是不是？是的，太辣了。好了。人家打针的时候你要害怕，你就说加油，金一诺是最勇敢的，是不是？加油没用途。别人昨天晚上有点闹肚子不舒服，今天也带来看一下。先扫个码，来到你了。扎手吗？左边胳膊。真的。你跑把手打手，你跑什么呀？你看个吓的。衣服脱了，打胳膊。胳膊不疼呢，你叫爸爸。来的时候不说好了吗？打手，你把手伸出来吧，走，打手。我要打手。打手。可以啊。跑啥呀？哎呦，一点都不疼哦。衣服脱了，热。我真不热。不是，那你把手伸出来，把手伸出来呀！丢不丢啊你啊？你都6岁了。大班的小朋友喽，别看就不疼了。妈打针从来不看针，你不看它就不疼。夹着，2腿夹着。别动。好了，不动，好了。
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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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已经好了，谢谢阿姨。哦，等我给你咬一口。好了好了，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。怎么了？怎么？不疼了？好舒服。不疼了？要看到玩具了。给他出去。哎，你挑一个吧，看看喜欢哪一个。那你刚才那个可勇敢了。那个眼泪鼻涕一把一把的。我就咬一口我爸。咬我干啥呀？晚了一步，晚了一步，难咬了一步。对，打完针才咬，所以他才哭。因为一边打一边咬，他就哭了。是这样子的吗？啊，你都6岁，那么的胆小的哈？啊？你1岁半都胆小。把他哥俩送回家，轮到我了。其实诺诺打针应该就随我，我也怕打针。大老爷们还怕打针啊？那你不怕打针吗？给不给你咬一口？我咬了哈。哎呀，真咬啊！好了，我进去了。我也是服了，我就是咳嗽，给我挂了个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门诊。稍等一下。